我们瘦时间挑战啊，有个姐妹2天瘦了4.2斤，就真的好牛好神奇。而且她不是大家认为的大基数，她身高171，体重60公斤，这个身高体重嘛就是小基数了。然后她能够在2天内瘦4.2斤，真的是好牛好神奇啊！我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她做了3件事。第一件就是她说她平时的话，就是晚上10点左右会吃很多的水果，或者烧烤，或者吃饭。或者吃凉皮，反正就是吃很多东西。然后开始瘦10斤挑战之后，他就晚上没有再吃这些东西了，所以他在第1天的时候就掉了2斤，明显感觉到肚子变小了，裤腰变松了，很明显。然后第2件事，他平时喝水量是有保障的，而且喝热水，每次喝完之后会感觉到身体温温的发热，哎，这个是非常好的啊，提高身体的温度，很棒。然后第3件事情就是晚上睡前泡脚，泡完之后身上也是热乎乎的，微微出汗，这个就很棒啊，这个也是提高身体温度。然后除了以上3点啊，当然人家食谱做的也是相当的棒，水果呀、主食啊、肉啊、菜呀，搭配很好的，都是按照我的食谱吃的，而且包括加餐，人家也是听我的话，按照蛋白质去加餐的，加餐小鸡腿做的很棒啊。这个食谱呢就是免费给到大家的，任何人都可以，你没有的话可以找我来领取。然后这里给大家穿插一个知识点，就是提高身体温度有助于减肥。为什么？我们脂肪的功能呢是保暖，就像你晚上睡觉的时候盖这个被子是保暖一样的啊。然后当你冷的时候，你是不是会想着多盖2床被子？当你热的时候，你就想把这个被子给掀掉，对吧？那我们的身体也是一样的，当它感觉到是冷的话，它也需要脂肪来保暖的；当它感觉到热的时候，它也需要排出一部分脂肪去散热的。那当身体温度高的时候，我们的代谢速度就会快，所以它是可以帮助你减肥的。你会发现，当你冷的时候，一天都不消耗什么的，所以就温度低的时候，我们的身体代谢速度是比较慢的。那喝水、泡脚都可以很好的提高我们的身体温度。除此之外呢，不露关节，衣服穿暖也是很好的保温的方式。然后再穿插一个小知识点，就是有一部分女生啊，四肢纤细，但你看她小肚子一拖很难减，而且减不掉。这部分女生大多是宫寒，你们宫寒吗？有没有？可以举个手。而且来例假的时候可能会痛经，这里给大家一个很实用的小知识点，就是暖宝宝非常万能吧。我们上次说贴到足底的涌泉穴可以让我们睡觉踏实，现在呢我们可以把它贴到我们的小腹，肚脐眼往下4指，这个叫4指，然后的位置贴上去，前边，然后还有个后边，后边是8两穴。你把这2个穴位在例假来之前的1周贴上去，你就会感觉到例假来的时候肚子不再痛了，很轻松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呢就是这些内容，然后跟大家汇报一下我的成绩啊，我2天瘦了2.2斤，你呢？怎么样？这2天瘦了多少？然后还没有上车我们瘦10斤挑战的姐妹抓紧时间哦，没有领食谱的姐妹也可以私信我来领食谱。我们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